2007年冠军赛，邓肯给小皇帝詹姆斯上了一课，马刺4比0轻松拿下骑士，成为总冠军。比赛结束后，邓肯和詹姆斯抱在了一起，留下了这句经典的“未来是你的”。詹姆斯信以为真，结果在13年冠军赛时，对手依旧是马刺。如果不是第6场时波什的封盖和雷阿伦的救主，詹姆斯恐怕将再一次倒在邓肯脚下。14年冠军赛，詹姆斯的对手又是邓肯率领的马刺，还被马刺4比1神神横扫。评论区网友也脑洞大开，詹姆斯说：“你骗人，你不是说未来是我的吗？”邓肯说：“我说未来是你的，可是这是现在啊。”邓肯绝对是历史上大前锋的第1名，他职业生涯5次夺得 NBA 总冠军，2次获得 NBA 例行赛 MVP， 3次获选 FMVP， 15次入选最佳阵容，15次入选最佳防守阵容，15次入选全明星赛。更夸张的是，他职业生涯拿下了1000多场胜利，球队连年50胜，4大联赛胜率第1，一辈子都是夺冠的最强竞争者之一。但如果你是一个新的球迷，当你点开他的集锦，可能会觉得天啊，这个集锦也太普通了，没有什么爆炸性的镜头。但是如果你点开他的搞笑段子的话，又会觉得这个球员真的太有喜感了。大家好，我是马口，欢迎大家来到体育那些事儿。今天我们就跟大家一起来聊一下邓肯，分析一下他的顶级情场水平、爆笑的球场段子以及高级的内线进攻技巧。众所周知，邓肯是一位防守大师，直到今天都有邓肯的球迷认为联盟欠了邓肯一座最佳防守球员的奖杯。邓肯经常出现在最佳防守阵容1阵当中，而且他在防守端很少犯规，这就引起了其他球队教练的质疑。记者也曾询问过邓肯这个问题，让他说说自己的看法。当时并不愿意回答这个问题的邓肯一本正经地说道：“我最喜欢的 MLB 球队是芝加哥小熊，我最喜欢的棋牌游戏是扑克，最喜欢的汽车是雪佛兰68款。”说完他就离开了，留下了一脸懵逼的记者。04年雅典奥运会上，吉诺比利带领阿根廷拿到了最后的金牌。回归马刺后，他就整天对着自己奥运会上的对手邓肯炫耀，问他要不要近距离接触一下奥运会的金牌。表面和善的邓肯一心想恶搞一下吉诺比利。在邓肯的出谋划策下，队友马克思在热身时将吉诺比利比赛后更换的内裤放在了冰箱里，并在比赛结束后吉诺比利洗漱时又将内裤放在了原位。结果吉诺比利洗完澡准备更换内裤时，发现他的内裤已经成了一条冰内裤。不知道挨冻的小吉诺比利有没有怀恨在心。13年交易截止日之前， NBA 比较动荡，发生了不少的交易，而当时的邓肯因伤缺席了4场比赛，结果马刺队在4场比赛中4战全胜。就有记者在采访中调侃邓肯，问邓肯担不担心被马刺队交易。邓肯回答说：“我很担心被交易，如果我被送走了，我会使用合同中的特权条款带走帕克和马奴，我会把马刺名单中的前12人都带走。”2014年马刺对阵鹈鹕的比赛中，那年的邓肯已经38岁。在那场比赛中，鹈鹕的球员飞天遁地，或许让邓肯想起了自己外号还叫飞天魔鬼的时候。在一次进攻中，邓肯在篮下接到队友的传球，正准备起身投篮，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裁判吹停了比赛。此时邓肯的举动也让人意外，拿到球的他做了一个下蹲，准备继续进攻的动作。鹈鹕的球员以为邓肯依旧准备进攻，篮下的白人小伙也做好了起跳防守的准备了。可是此时的邓肯在篮下单手持球，在空中画了一个圆圈，完成了一记势大力沉的原地大风车。邓肯的搞笑动作也让现场的球员和球迷笑成了一团。在一场马刺和小牛的比赛中，邓肯的投篮被犯规了，但是当时的裁判克劳福德并没有吹罚。邓肯被换下场时一直抱怨，尤其是克劳福德在边线吹罚的时候，邓肯还一直在抱怨。于是克劳福德就吹罚了邓肯技术犯规。然后过了一会儿，马刺的中锋奥伯托也在场上被克劳福德吹罚了犯规。场下的邓肯对这个犯规简直乐得不行，正赶巧让克劳福德看见了，以为邓肯是在挑衅自己，于是又给邓肯吹了技术犯规。当时的镜头给到邓肯时，他真的是一脸懵逼。邓肯不仅被罚出了场外，还要缴纳$25,000的罚款。事后克劳福德做了裁判报告，认为自己的吹罚确实有问题，但是邓肯这罚款是不可避免的。最终克劳福德被禁赛，那年的季后赛不准他参与吹罚。除了心理素质优秀、为人幽默谦和，邓肯的球场技巧也是被很多人所低估的。
首先是他对对手位置的把控，这当然不只是要位那么简单。从邓肯的训练镜头中，我们可以看到，他在接球之后会用很多技巧来控制，甚至是引导对手到自己想要的位置上。比如说，他会用不持球的手推开对手干扰他的手，用适度的向后靠控制对手与自己的距离，也会用瞬间的炸球和上下步顺滑的转身找到完美的攻击角度。另一方面，邓肯防守时很少痴晃，而只要对手投篮的时候，他一定会出手干扰。如此强大的判断力和细节把握，绝对是联盟中的顶级。在邓肯巅峰的那几个赛季，无数对手被邓肯的打板投篮教做人。2007年西部半决赛，马刺对阵太阳，邓肯在前3场比赛里擦板投篮21投15中，这让太阳老板萨佛抓狂不已。萨佛怒言说：“我要把美航中心的篮板全部拆掉。”如果不是亲眼所见，谁都不会相信邓肯的擦板投篮给我们带来了多大的伤害。他的出手一点也不柔和，但他对打板的角度计算得十分精准，有时候几乎是100发100中。当然，邓肯不是每次投篮都用打板，他用打板投篮的好处是获得了更多的出手角度。面对封盖，邓肯可以选择打板投篮，也可以选择不打板，防守球员很难判断他接下来的出手角度。作为一个出手并不丝滑的大个子，他的投篮相当快，稳健迅捷的出手让对手很难防住。邓肯的身体素质绝对是联盟顶级，他的姐姐是位游泳运动员，并且取得过十分优异的成绩，参加过奥运会的游泳比赛。邓肯从小就开始了游泳训练，他获得过自由泳12到13岁年龄组的全国冠军。在他没有开始接触篮球之前，他是想进入美国游泳队的。大学时期打球时，他还甚至得到过飞天魔鬼的雅号。但在邓肯生涯中后期，你很难看到他飞天遁地的扣篮，这主要是源于一次伤病之后波波维奇与邓肯的谈话。谈话中，波波维奇表示，如果邓肯减少扣篮，保证健康，他将会拥有一个完美的职业生涯。邓肯对身体的控制能力在球场上也是有展现的。从训练视频中我们能看到，邓肯的核心力量非常强，能够非常紧凑地做出双试探步接跳投，他也可以用非常紧凑高效的动作克服惯性带来的重心晃动。事实上，和那些脑袋以下全是顶配的所谓硬汉相比，邓肯的身体素质甚至更好，只是在赛场上他彰显的是一种重剑无锋、大小不公的独特气质。邓肯并不是没有缺点，比如说他的射程有限，没有新时代的那些大个子投篮那么准。相对于现在的超级巨星来说，他缺乏应解能力，球队也很少安排战术让他去面框绝杀。但是由于他的身边有波波维奇、有托尼帕克、有吉诺比利，于是他一切的弱点就烟消云散了。邓肯的掩护质量和球商都是一流的，他可以通过高质量的掩护给帕克还有吉诺比利带来错位和1v1的机会，不需要人指挥他外弹还是顺下，他一定会出现在最合适的位置。而当吉诺比利在场的时候，他也不需要担心绝杀这样的狠活没有人能够接手。如果没有马刺的队友，邓肯或许不会是历史上最强的大前锋，但也正是因为有邓肯这样的团队球员，马刺才成为了世纪初最成功的团队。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喜欢，别忘了点个订阅。这里是体育那些事儿，我们下期再见。